今年这二轮向系照按客家冲进，不过因只许多款应该降向，客家近来见无人工，不都带去向前个客家支持。二轮向公所近别就特别期盼，签署照按二轮行发通，安排客家二轮表演、客家过关 DIY 的内容，希望透过安内请转客家界认同感。二轮乡台同区小学生的表演太鼓，展现出小朋友的发力同精神，同时每同发通做快充，现场还有动作台内，游客人过关，塑造体验同面试知识也多，外面中有好事，有好教。今日我们沙球做的韭菜盒子哈，啊原料是我们沙球的韭菜，嫩新鲜，哦啊今日我们准备500分。电影好了些。这一次的 DIY 呢是照安开口诗，我们用云林在地的毛巾为设计的一个元素，然后把开口诗的一个造型做在里面。做好了之后呢，我们可以讲七千岗位武术传奇的绘本故事。二轮乡公所期盼照安客家文化节，热烈的签署照安二轮行发通，由乡内所有社区同好到乡下来参加。大部分发通外民众来感受二轮乡民众喜好。行外来体验照安客家文化之美。啊，咱真正是一个照安客家的砖头了吼。啊，因为经过足久的小啊通话，所以讲客人啊数量有较少，所以咱每年会办三次的这个照安客一挂活动，让大家讲客家话，咱的母语的人。会可当增加。二轮乡公所表示讲，做亚虫发通引开，是不下注二轮乡来飞早期，唔系期盼飞头火引火飞。安排做完客家歌曲表演同舞台戏演出，大部分内来吹讲做完客家文化，每晚前转乡亲对此界认同感。客家新闻李兴龙，云林报道。